大家好，我是于医生。门诊常遇的患者说，医生，我咳了2个月，消炎药吃了一盒又一盒，怎么就是不好？如果你已经感冒好了，不流鼻涕，唯独咳嗽总不好，这个视频一定要听完，因为你可能从一开始就找错了敌人。你的气管里可能根本没细菌。很多人坚信一个公式，咳嗽等于发炎，等于有细菌，等于吃消炎药。但我国指南里明确指出，多数慢性咳嗽与感染无关。我打个比方，气管就像一间屋子，细菌感染性咳嗽就像屋里进了贼，破坏了墙壁，这时候用抗生素就像派警察抓贼，对症就有效。但这种长期的慢性咳嗽往往不是屋里有贼，而是消防喷头坏了，持续刺激损伤墙壁。这时候你再派头孢、阿莫西林这样的警察，不仅没用，还会增加身体负担。这类咳嗽的名字你可能从没听过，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或四双粒细胞性支气管炎。指南明确指出，这2种疾病正是慢性咳嗽最常见的病因。它们的特点是无细菌，但气道一直有炎症，一直咳。那有人就要问了，那喝吉士糖浆可以吗？吉士糖浆适合感冒初期嗓子红肿痛、痰黄粘稠、口渴咽痛这类外感风热所致的咳嗽，对症用，能救急，同时能起到清热化痰、止咳消咽痛的作用。但如果你是久咳不愈的刺激性干咳，特别是夜间和凌晨咳得更厉害，嗓子也不痛，那问题多半不是火，而是气道痉挛敏感，就是你气管壁上的那层平滑肌像抽筋一样缩紧了。治疗关键在于抗炎解痉，而不是清热化痰。那该怎么治？其实就2件事：一是修好喷头，2是疏通通道。临床上医生可能会根据情况使用布地奈德这类吸入性药物来控制炎症，也可能会搭配福摩特罗这类支气管舒张剂缓解痉挛。这里面可能没有一个是你药箱里常备的消炎药，因为它治的并不是细菌感染。说了这么多，我不是让你自己买药，而是想提醒你别再乱吃药。慢性咳嗽原因很多，除了刚才的2个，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胃食管反流等都可能引起。最稳妥的做法就是去呼吸科明确诊断，再针对性治疗。最后想告诉大家，久咳别乱消炎，找准病因才是关键。相信科学，对症治疗，别让无知耽误了你的肺。